我已经失去了阿兰惹，只要能让他复生好，尽我毕生修为又算得了什么？世上怎会有如此偏心的母亲？为了让大女儿夺权，他不惜给二女儿安上杀父的罪名，还把她送进牢狱处以极刑。紧接着又和夜宵族合作假意起兵，为的就是除掉儿子香里鹤。只是他没有料到，阿兰惹不但被细泽所救，还把他的诡计告诉了香里鹤。然而香里鹤为了保护族内百姓，明知道这是条死路，但他依旧选择出兵迎战。迫不得已，阿兰惹只好让细泽带他离开。 至于自己就顶替向里鹤去了战场，只是让阿兰惹一想不到的是，夜宵族居然假戏真做，很快比翼鸟族就快要支撑不住。而后方青化一心要除掉向里鹤这块绊脚石，他自然不会在这个时候派兵支援。眼看阵地即将失守，为了整个比翼鸟族，阿兰惹只好开启凤鸣阵。只见他三剑齐发射向空中，紧接着那三支战剑就变成三根立柱，而阿兰惹则立于金柱之上。此时阿兰惹以身济阵，显出原身击退敌兵，临死之前，阿兰惹的周围散满了。 沈夜曾赠与他的白色月灵花，可阿兰惹却再也没有亲手触摸到它。与此同时，对此毫不知情的沈夜胸口突然剧痛，紧接着他就从西泽的口中得知阿兰惹战死的消息。这猛然的死讯让沈夜承受不住，他一度崩溃到无法用言语表达。沈夜始终不肯接受阿兰惹战死沙场的消息，没有了阿兰惹，沈夜万念俱灰，甚至他还没有来得及告诉他，最后就他的书信是出于自己之手。至于阿兰惹到死都不知道，沈夜的心里其实一直都有他的位置。 此刻，沈夜独自来到私行河畔，而河对面装腔作势的青化显得很是可笑。为了避免沈夜寻仇，青化居然先发制人的向他放箭。身中数箭的沈夜一心求死，为了能和阿兰惹在一起，沈夜打算在此地与他永世长眠。可是，在他身死之前，自然是先要给阿兰惹报仇。只是沈夜没有料到，西泽竟会在此时出现。为了保护比翼鸟族，也为了给沈夜种下生的执念，西泽告诉他，其实阿兰惹是可以死而复活的，只要我们仿照劫破灯的法度。 早已将养之地拿兰惹，就可能复生。你是愿意带着遗憾跟他一同葬于此地，还是想再见他一面？西泽的话无疑让沈夜再次燃起希望，于是急于求成的他，散尽毕生修为，为阿兰惹重新造就了一个新的世界。阿兰惹已离我而去，我便为他斩下三戟。我要让你们记住，他的名字是香里阿兰惹。